在日本认识我的老公，所以呢，我就认识我老公之后，我就回台湾把大学。恩俊有听到 keyword 了吗？就是他说他结婚啦、啊。自从就是来到，我刚刚前面有跟导演讲嘛，我就是来到日本宣传我的电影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在日本认识我的老公，所以呢，我就认识我老公之后，我就回台湾把大学。恩俊有听到 keyword 了吗？就是他说他结婚啦、啊。老公哦。所以是在台湾合法结婚吗？我们其实去美国登记。然后只是差一个台湾的登记而已。我的时候，我会接着磨这个剧本，我有很大一个的主因是，我觉得。同性也好，异性也好，但是因为那时候毕竟我是艺人的角色的关系，有公式的一些框架在，所以我必须扮演一个可以是异性也可以是同性的一个框框在那边，所以但是我的心里是觉得说，我要为同志们发一些声音，我要让大家知道同志们的爱情或者是感情是一件很自然的事情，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。